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家里来客了，你就做一道这样的下酒小凉菜，特别的爽口。树上摘了金针菇，切去根部，撕成小朵，锅中水开，下入撕好的金针菇，煮熟捞出，过一下凉水，攥干水分，放入盘中，放入蒜末、红椒丝、黄瓜丝、胡萝卜丝，加入盐、鸡精、白糖，一勺生抽，一勺陈醋，能吃辣的放点辣椒油，再来点香菜段，最后用我性感的小火烧拌均匀，就可以开吃了。酸辣爽口又解腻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赶紧试做吧！